有些动物天生好命，像狗狗跟猫猫啊，常常是台湾人的毛小孩。但经济动物呢，就它排名，尤其是鸡。在我印象中，母鸡不但住在狭小空间，不停的生蛋，最后也变成我们的食物。今天我们要来开箱一个很特别的农场，听说这边的主人都把母鸡当作自己的女儿在养，完全颠覆我们对传统养鸡的概念。听说这里的环境很好，所以我们要来过夜，一起来探索这个尖端的养鸡场。这样有没有够？太多了，太多了。OK， 好。这是什么啊？这是酒精吗？酸水，自制酸水。像除了在下面洗鲨鱼的母鸡美女们，我们还有看到站得很高的。你猜他们站得很高的，他们代表什么？地位比较高。哎，你好聪明哦！常常站在很高的地方，他们会把他们的翅膀大的这样子展开，然后这样挥着他们的翅膀。对，就是代表他们是地位崇高的大姐头。这边都是姐姐妹妹吗？对。那公的呢？公的一两只。这边没有公的。哦。对，这边是女生宿舍。听说每一次进厂都是一件很麻烦的事，让我想到那时候生小孩去产房的时候看孩子。要那个隔离起来，还要消毒。医院还没有这边干净哎，因为医院你还可以穿你的旧衣服进去，这边连旧衣服都要脱掉，而且还要洗澡，每次都要洗澡，是要洗澡。医院不用洗澡，消毒一下就好。那我们大家可以看到你洗澡吗？哎，厂长。很舒服哎。洗完澡非常放松，有点想睡觉。真的，员工每次接触鸡都是这个 SOP， 怕人类把疾病传染给鸡群。鸡最怕什么样的病啊？鸡蛋会短缺，其实跟全世界的禽流感有一点关系。我们每天工作人员进去工作一个小时，尽量就是我们不要去打扰鸡的生活。哦，那我们等一下那么多工作人员进去还 OK 吗？可以的，因为我们的母鸡是蛮乖的。我们要进到鸡舍的时候，我们要先敲一下门，让鸡知道我们要进去里面，然后再慢慢打开。客人要来了。对。啊、你看，他就开始在迎接我们了。慢慢，慢慢，慢慢。他们有一点点被吓到。风速很大，13500只的鸡一起震动翅膀的时候，其实那个风力还蛮强的。对，刚刚有风力。有。应该拍你的头发的，因为拍我没有用。他们要习惯一下，对，所以我们先进来，先在里面待一下，让他慢慢稳定情绪，我们才可以慢慢移动。他现在是有一点警戒的声音，等一下他，你会久了以后，你要慢慢发觉他的声音不太一样，等一下慢慢就会稳定下来了，稳定他们就会比较安静。你看他们一直在过来了，对对对对对。一般我们进来工作人员大概只有一个而已，看到我们四个当然会有一点吓到的感觉。好酷的一个经验哦！哎，真的，哎，我第一次哎，好柔哦，这样很干净。哇，第一次摸到鸡耶！那如果现在站起来可以吗？可以 ，OK， 我们站起来一样，就是慢慢的哈，动作不要太大。他们就晓得，哎，我们其实是很高的人，对对对，可以移动了。那后面我们有很多粉丝一直在跟着我们。如果你没去过鸡舍，你可能认为都差不多是这样，那就邀请大家看多一点关于经济动物的纪录片。确实养这些鸡就是为了他们要生蛋，有一天他们也会变成我们的餐桌食物。至少这里敢让我拍，也是我看过给鸡最高生活品质的养鸡场。现在3点多到5点之间的话是他们玩耍的时间，他们下来这边叫玩耍区，这边是游戏区，然后这边是生活区，里面那个是产蛋区，生6天休1天。哇，我以为鸡每天都生好几个蛋呢、啊。它一天只会一个蛋，它大概平均24到26个小时一颗蛋。感觉这边也都没有在大便呢、欸。跟我们的电料混在一起，它就沙质化，所以你看也进来都没味道。对。这个农场很颠覆概念耶，因为通常我们是出去要洗澡，那、啊、这个是我们进来要洗澡，很保护这些鸡啊。他们这样过来了，完全不怕我们，其实是开心的。虽然一开始觉得很害怕，但是他们是 welcome 我们的。
欸，那鸡会洗澡吗？会，它有时候会在地上面撒浴，把那个沙子拨在它的身体上，然后把身上寄生虫给它清除掉。现在因为下午，它其实母鸡都已经生蛋完毕了。你看，如果在里面睡觉，怕它会在里面大便，就污染这个草皮。所以说晚上这个网子会这样出来，赶出来，会想要在里面睡觉，母鸡把它赶出来，就好像旅馆要 check out。哎，他们怎么一直啄我脚？是用嘴巴去探索世界，因为他没有手，看能不能收到他的音。你应该是大姐吧？你站最高的位置。今天开心吗？都可以摸。你这样会被 me too， 我跟你讲。这个养鸡场跟一般的有什么不一样？我们这边的密度比较低，活动空间还蛮大的，管理都是 AI 智能化的，感应温度、湿度、二氧化碳，还有氨气的浓度，电脑会自动不断的去调整它。然后喂食也是自动的，喂食也都自动化的，水也是，水都是，里面的水都是干净的。如果一大桶的话，有可能我吃的饲料或口水会掉到桶子里面，变酸败或坏掉。想要喝多少水的时候，它只要碰一下就可以跑出多少水。我们这个全自动温控，我们可以控制在那个体感温度22°C， 蛮凉爽的。冬天的时候，我们曾经遇过那个外面寒流大概10°，里面还可以维持在20°。我们现在又要进去了，然后又要洗一次，又要洗一次澡。这是模拟黄昏的灯光系统，30分钟会天黑。哇哦，他们现在在睡觉了，我们看看可以拍到什么东西。有些鸡一直还在看上面，它一直想办法要爬上去，可是上面已经整个塞满了。这个是不是跟鸡的地位有关系？好的位置已经先被那个地位比较高的鸡先占了，所以底下它排队排不上，只好在地板上睡觉。睡在高处的话，就不会被地面的掠食者攻击，这是的。因为如果这个是大自然的话，第一个被吃掉的可能就是躺在地上的。对对对，是没错。那我们现在是一个手机的光。那这样会影响他们吗？是不会，不要太久都没关系。它会像咕咕咕咕咕这样，意思就是要生蛋。对对对。这是正常鸡蛋，这是双黄鸡蛋。你一看就知道它里面有两个蛋黄。对对对对，是哦。那我可以带回去吗？厂长，我们一般像台北人啊，鸡就等于盐酥鸡啊、麦当劳啊。那你对鸡有什么不一样的想法？我们在饲养过程中，我发觉它跟小孩子是一模一样，它会追逐啊、跑跳，然后低飞。在你心中，他们是小孩，是很可爱的。对，是我们的小孩。我们每天都是把它当成小孩来看待它，来照顾它。太想吃了，我们吃它的鸡蛋就 OK 了。养鸡就好像在养我们的小孩，要运动，然后吃得下，吃得好，睡得好，那他们的身体就会健康。只要把鸡照顾好，它自然就会回馈给我们很好的鸡蛋。Q 哎，蛋白很有弹性。蛋壳很厚的秘诀就是在于母鸡。他晚上有吃一餐的宵夜，当他摄取了很丰富的营养跟钙质的时候，他的蛋壳就会很坚固，真的很厚哎，厚壳。玉禽牧场使用太阳能发电，鸡粪制成再生肥料，处理后的污水则用于灌溉，是一座永续的牧场。11月1日会在全台 7-Eleven 上架，支持好品质的鸡蛋，支持母鸡的快乐生活。